大家好，我是 Justin 敦煌网副总裁。今天呢，我们来到了美国最大的消费品展会 ASD， 在这个展会上会有非常多的美国本地的中小 B 采购商来到这里。我们今天呢，也带来了大量的来自敦煌、来自中国的优质产品。我们也希望能够让更多美国本地的买家了解敦煌集团，了解 DHgate 的平台，以及我们最新推出的 DH Mogo 服务平台。如果大家需要更多呢，或者需要做 wholesale 或者 retail， 我们也可以通过我们自己的 logistics 服务，从中国 shipping 到我们的美国客户手中。We're able to go and find the sourcing needs, take those back to our team overseas, and help the customers find the goods that they have. In the future, we welcome a lot of collaboration and support for products and for different merchandising and marketing opportunities here at the show. We welcome all manufacturers to work with us.才看到有很多的客户对我们的产品非常感兴趣，很多还使用了我们的线上询盘下单的 app， 很多人也在尝试我们的产品。从这些活动中可以看到，我们平台带来的代表着中国供应链的大量优质商家的商品，对于美国消费者有很大的吸引力。在这里来的消费者不仅仅是一些批发商、进口商，还有很多的零售商。我相信有更多的商家随着参加我们平台，一起参加类似活动，将会对中国的品牌出海做出更大的贡献。同时呢，在我们展会里也做了 Inner Mountain 的宣传，我们 Inner Mountain 的参与者还有很多潜在的客户对这也表达了非常强的兴趣。希望我们通过这个展会和我们在北美的消费者用户群体进行更多的交流机会。As soon as I'll be safe, I'll go.